你看起来年轻人，你几岁啊？我刚满18岁。你是大学生吗？没有啊，高三而已。哇，好年轻哦！恭喜你啊，你20。我们有在录这个粉丝回馈，你能帮我说几句话吗？会版变身。好，没问题啊。你本金多少玩的1万啊。那你哪来那么多钱？应该在哦。存点钱，有时候看到你影片可以试试看啊，因为我之前是没玩过，不知道百家这个东西。对，一开始注册网平台或者是去玩家，简单的平台是我看都是平台价值下所以我一开始20元。后来呢，玩到后一个礼拜下来可以20，真的。那你方便把影片画面给我们看一下吗？可以啊，对。好的，谢谢你，那记得啊，见好就好，不要好存着。好，谢谢啊。阿转，18岁不会玩百家可以赢到20，那我可以跟着你一起做这个。白痴哦，工作还是要做的，这个就是个消遣，不是让你拿来当工作。很多人玩百家都是在凭感觉，所以基本上输钱的人就很多。但你们外挂也不是100%啊。我们是大数据侦测，一样有可能会输，但10把至少都会过个5、6把，再搭配上系统的下注逻辑，所以再怎么玩输也不会输太多。但如果赢的话，就一定会像他们一样。想了解的下方留言888，或私讯投放来。